文字合并应用，哈，譬如说呢，我希望把姓名陈大雄，那居住地台北，我希望什么？台北的陈大雄，来看一下，等于台北文字用这个符号 and， 数字是加减乘，文字用这个这个，那就西山，西山台北哦，陈大雄在后面哦，那就台北的陈大雄，按两下就做完了。老师，我把名字摆前面呢，哦，陈大雄住台北，那等于陈大雄在前面 and 地址，按两下，移到边界来，当他摆不下，移到边界按两下会自动调整，所以你要摆前面摆后面就这样做而已。我先试一下文字合并，文字合并就这样了，等于台北把台北抓进来 and 陈大雄抓进来，顺序就这样。好，来先试一下基本款，文字